awesome。我先把这个连上去。这个可以做什么？这只如果可以练的话，就继续上去。接下来我们把角色讲一讲呗，不然这样太慢。现在讲下面的好了，一起讲上面，一起讲下面。雷姆，哎呦，这只好像也没讲过。看一下技能了，看一下技能。哎呦，我发现他已经出很多只了。空花耶，有的是可以取的。先打主线吧。不然一起打主线，一起打 PVP。一组先一 PVP。啊，把这个主线解完了，总共有三个 wife。我这边等一下经济给你看啊。经济其实我现在打得赢啊，如果打不赢就要检讨。怎么再加码一下？主要看他们的，这你可以看他的那个输出比。你就觉得非常有趣，猫咪它真的太强了。阿尼亚喂，记得破一封。哎，所以这个可以看数据表吗？有喂。可以看这个数据表。可以聊天，是可以看队友。